今天来分享一下，门诊遇到患者有说他有被检查出来有心杂音，然后来就医的那刚好有这样的一个议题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有关心杂音究竟是怎么样的一回事那通常心杂音是这样子，我们门诊的医师我们会透过这个听诊器这个听诊器就是听诊的方式然后呢我们会听病人的心跳那我们会听他的心脏的收缩听他有没有心律不整那当然有时候说实在的，这种大部分都是体检的时候发现的有时候我们门诊很忙可能也没办法一一帮患者做听诊除非患者有一些主诉那不过像有些患者我们会定期都会做一些心脏的检查所以说我们都可以透过这些检查来评估心脏的一些功能。那回到心杂音这个议题那为什么心脏会有心杂音？心脏主要是有4个腔室所组成，有左心房、左心室、右心房、右心室。那这4个腔室呢，中间呢又各有4个闸门有2间半、有3间半、有主动脉瓣、有肺动脉瓣所以说第一个常见的心杂音呢，大部分呢造成的原因呢，就是因为瓣膜的闭锁不全所导致的。也就是说，心脏在收缩的过程当中，它一个瓣膜要关起来，一定会瓣膜打开，你血液才能够打出去简单来说，收缩的时候，我们的2间半、3间半这个要关起来，但是我们的主动脉瓣、肺动脉瓣打开简单讲是这样子，那血液才能够打出去，从主动脉跟肺动脉打出去简单讲是这样子那舒张的时候就是颠倒那当然这个瓣膜常比喻就像一个闸门一样，它这个门如果关得好，那基本上这个血液就很顺利的流出去。可是它如果逆流的时候，它血液会逆流回来，它会打到这个闸门，甚至于这个门如果没关好，它其实就会漏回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听到所谓的心杂音。所以心杂音的严重或是大小声，有时候其实会决定这个瓣膜逆流的这个情形，也就是血液逆流的一个状况假设你逆流越严重，有时候我们听到心杂音的声音会比较明显，这是一种状况。另外一种状况是这个闸门它不是关不紧，它是打不开，因为我们刚刚讲了嘛，比如我举主动脉瓣为例子好了，你今天心脏收缩的时候，这个主动脉瓣要打开，血液才会从你的左心室收缩，就是打到主动脉，那中间会经过这个主动脉瓣。可是正常来讲，如果开很顺，就是开得很开就是没有任何的主动脉狭窄的情形那当然我们就理论上我们听不到什么任何的声音。可是呢，它假设开一半或者开1/3，开不开？那你想看到你一样这样的血液要冲过这个门，可是这个门只开一半，就各位这个同学下课的时候有没有大家要抢着从教室里面挤出去教室那你教室里面就是50个同学嘛，门就一扇门嘛，那你门只开一半的时候，哇，你原本的假设门全开，你就是一下子就50个同学就可以跑出去嘛，那你门只开一半，对不起，你这50个同学出去，你的那个时间就要拉长嘛，一个是同学就会跑得比较慢嘛就是血液来讲，它其实就是会出去的量会减少。第二个，你的这个出去的速度，因为它的门减少了，可是呢，我们的血液还是要冲出去。所以说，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它在经过这个闸门的时候它就会发出这种收缩型的，就是心杂音的这个情形，让我们听到这样子。所以说，这不是这电脑杂音，它怎么一直提醒我们？它好像电脑，它电脑太吵了。好，电脑不太好，对，刚刚它怎么一直在提醒我们？好，不好意思，打扰大家时间。好，反正心杂音呢，有配乐。心杂音总而言之呢，它可能就是瓣膜闭锁不全，或者瓣膜打不开关不紧或打不开，都会造成心杂音。那最后还有一种心杂音也跟大家提醒一下，就是有些所谓的先天性的心脏病，可能有些患者他是心房或者是心室中隔缺损，这也会造成心杂音。因为我们的左心跟右心其实压力是不等大的，是不一样的，左心的压力是很高的，右心的压力是比较低的。所以如果这中间有一个破洞的时候，你的血液会从压力大会往压力低的地方流动嘛，那它就会
这种很快速的流动的时候，你就会听到这种心脏杂音的声音。所以不管如何，如果有听到这个心杂音基本上都还是建议找心脏专科医师来做检查。那做什么检查？其实就是做心脏超音波检查这个刚好我们就是最近有拍摄了心脏超音波的这个检查的一个的系列的一个影片给大家分享就是心脏超音波就是在看你的瓣膜有没有关好，有没有狭窄，心脏有没有破洞然后收缩功能有没有异常那心脏有没有扩大，有没有就是变大这样子它是一个我们很好来等于是评估心脏功能一个很好的一个检查的一个武器这样子。好，以上针对心杂音这个议题来跟大家分享。大家有任何的想要讨论的议题或是想法，都可以欢迎大家留言给陈医师。那我们会找时间针对这些议题然后用我自己的方式来跟大家做一个说明谢谢。